你已经是今天的第8个了，这300块钱给你的补偿，来，拿着吧。你打非要饭的呢？什么第8个9个的？你跟我说清楚了。你的车是被划了吧？对呀。扔的都是鸡蛋。为什么呀？那都不是我干的，那是别人诬陷我。诬陷你？谁要诬陷你啊？高利贷。高利贷？还不上钱，他们天天用这种方法恶心我。今儿你都是第8个来的，你要是再晚来，这300块钱都没有了。拿着吧。我不要你的钱，让我捋捋啊。你的意思是，你欠高利贷钱还不上，然后他们就用这种办法恶心你，天天逼你还钱，是吗？嗯，对。姑娘，我这死相不好看，别吓着你。走吧。哎，等会儿，你先给我解释清楚了，我还没听明白呢。好。好。我跟你说，我爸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开始喜欢赌博了，把家里的钱都输光了，还欠了40万的赌债。我是到处给他借钱，最后找到高利贷，把我爸的钱还上。后来高利贷的人找到我这儿来了，让我还，我实在是还不上啊。他们天天用这种方法恶心我，你看，没准现在又不知道砸谁的车呢。讲多了，讲多了，姑娘。啊，这钱呢，要不要我都给你吧？姑娘，请回吧。哎，你干嘛呀你？哎，你先等会儿，你这死在我面前算怎么回事啊？你欠高利贷40万，你这上要死了，你爸怎么办啊？你不管你爸了是吗？我今天再不还钱，他们就要弄死我，我哪有功夫管我爸呀？就让我死了吧你！哎呀，你先等会儿，你这不是还有这宅子吗？你刚才上来的时候看见一鸭场了吧？对啊，那鸭场跟这宅子，那都是我的梦想啊！我以前是学设计的，我曾经有个梦想，就是把这片大宅子设计成一个环保绿色、农家、生态园。可是现在，眼看着就要实现了，我这梦想也没了。那你把它卖了不就行了吗？我卖给谁去啊？我今天就要这40万，不然他们就宰了我。你快让我死了吧！你先下来，40万是吧？我借给你。借给我啊？我怎么能要你的钱呢？你一个小姑娘，再说现在骗子这么多，我要真拿了你的钱，我还不如我死了呢。行了，你让我死吧你！行了，你先下来。这样吧，我花40万买，行吗？你买？啊？我这宅子100多万呢。100万我没有，我40万现在就能给你。行，那我就卖给你。哎，但是姑娘，现在骗子太多，我给你签个合同，万一以后有什么问题了，咱们有凭可据，行吗？行，你先别哭了。你们这儿附近有银行吗？那边有2个银行呢。走吧。哎，等等我。你怎么敲什么？你敲什么呀？你这赶紧把衣服。家长，太太吃饭。你刚才说啥？吃饭。你叫他谁？太太嘛。太太，你太什么太呢？别胡乱说话啊！这不唱成这样子了，迟早不都是咱家的太太吗？我早晚。去，下去干你的活去，该洗衣服洗衣服去，该拖地拖地。哎，等等。哎呀，你既然这么有脸一劲儿，知道我呢会是未来这个房子里面的女主人，我一定不会亏待你的啊！谢谢太太。但是你这个口音啊，得改一改。啊，这个口音我改不了，咱说会是韩语。韩语是韩什么语？他们先寒碜，上去。哦。
我刚才想好了啊，一会儿呢回去以后呢，我让青红给你这个工资 double， 你工资翻2倍，怎么样？哎呀，菲欧巴，我不跟你闹了啊！你不是请我来当小白鼠做试验品的吗？你看啊，我在这个度娘上面找到了谁的娘？谁的娘？我只知道杜十娘早跳河死了。你太 out 了，度娘就是百度。你看啊，这个上面有好多治疗90后的方法，这一条你先把你自己治疗好了再说了。我不需要治疗，我这个人言出必行，我说到必须做到，这特别管用，还不走啊？不，他马上就走，你看他马上换衣服就走。好啊！啊！你还给他敲背？不，你误会了，这又误会了这个。哎，你是见到后妈也不给后妈打个招呼，是不是太没礼貌？闹到你们了，跟你说，给你打招呼。我死了！别，你一定要先撕我！你还护着他！我单子飞啊！刚刚2小时，现在2分钟，自己看着办吧。看看，你这闹得越来越大了，这误会越来越深。那你听，我说丫头，你赶紧走吧，你再不走，我们这家就被你弄得4分5裂了。这样，叔叔舍下老脸，给你蹲下来啊！这个你别蹲，你也别跪了啊！这一开始吧，我觉得你挺爷们儿的，人又特别的好，我还真的有点挺喜欢你的。但是，你刚才为了你女儿这么一蹲，你跟其他男人真的没什么两样，娘娘腔。我觉得我昨天晚上陪你喝酒跳舞，你都害得我都失身了。别提失身这俩字了，你这还不嫌这麻烦大呀你？我这说的是失声。好。我现在明确的告诉你，我不喜欢你了。我代表全家谢谢你，感谢你啊 ！I hate you。你到现在还想黑谁呀你？啊！够了。行啊，祖贝来，你那儿歌舞升平，乐不思蜀，你到底还回不回来了？哎呀，回来！你一发话，随叫随到，马上订票啊！一听就是在应付。你这事儿吧，办的就……你说让我怎么说你啊？你合同也签了是吧？钱也打了，你现在想毁约？哎，除非什么？除非啊，你能向别人证明你没有独立的行为能力。我又不是3岁小孩儿。祖贝来，你是想说证明我有神经病吧？我就这么一说你。来，贝拉，前面有酒吧，要不要继续坐？再大点声儿，我不用手机就能听见了。谁呀？哎，没人，就一酒吧搭讪的。祖贝来，坦白从宽啊，都知道你名儿了，还想对组织上隐瞒不报的？真不是什么人，就一路人。你别着急啊，有什么事儿啊，奶奶不在家，你就找弘毅，听到没有？我一定尽快赶回去，一回去就去找他。行吧，那你喝吧，等你回来再说。啊，就这样，拜拜。这有个酒吧，咱们我说你干嘛老跟着我呀？我没跟着你啊！别再跟过来，听到没有？来，贝拉，别跟着我。我没跟着你啊！贝拉。我的房子。
进来的？我还以为你怎么进来的呢？你这大半夜的跑这儿来翻什么东西呢你？我在找我的资料。那你这黑灯瞎火的找什么资料啊？这不是没电了吗？没电你也不能上我家来找资料啊！这是我的地方，怎么就成你这儿了？这小偷嘴还挺硬。你说这是你的地儿是吗？行，我现在就打电话报警。还你报警，我还想报警呢。这2份合同都出自一人之手，一式2份，你们一个花20万，一个花了40万。那谁的合同是有效合同啊？都是无效合同啊！你们俩的合同都没有法律效力，因为和你们签合同的这个贾东升用的是假身份证，我刚查了，根本没有这个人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对啊，你们俩谁都对这个鸭场没有所有权，这个鸭场还是属于原来的主人。这样吧，你们先去派出所跟我们录个口供，立个案，我们会调查清楚的。我可是一次性向甲方付的全款，收据你也看到了。我也付了全款，我还比他多出20万呢。这个等我们调查清楚以后再说。哟，那么早打电话，什么事儿啊？那个丹丹在你那儿吗？不在，怎么了？我跟你说，你们家那没闹闹啊，不，先不说他了。我告诉你，这个你这见面咱们再聊。丹丹我找不着了。你跟那个闹闹怎么着了呀？你听话能听重点吗？我说现在咱们家丹丹找不着了。丹丹不见了不是很正常吗？他那么大的人了，你给他打电话呀。你过不过来？啊？那我得把那个闹闹给请过来，如果请不动我就得关门。喂。看见了吧？这床铺得干干净净、整整齐齐，没动过。这说明什么？丹丹一晚上都没有回家睡觉，啊，她在外面过夜，胆子太大。哎，不是，你没在家吗？你怎么一点都没察觉啊？黄皮了，还不是你因为你们家那闹闹给闹的啊！我没想到他会这么闹。一直缠着我都无法脱身，你知道吗？他跟丹丹在家里还大打出手，打了一架。闹闹缠着你，缠着你是几个意思啊？他怎么跟丹丹打起来了？行了，甭说了，我现在已经把这个闹闹解决掉了。现在最关键的问题是丹丹去哪儿了？晚上为什么没回家？晚上跟谁在一起？你怎么把闹闹给解决的？你跟他怎么了？到底啊？行了，别在这打岔。对了，那个贤贤来了，过来。哎，我问你啊，你没见到你丹丹姐有几个小时了？先生，现在几点了？8点半。你数啥嘞？你不是问我几个小时没见了吗？我得数清告诉你啊。没那么复杂，这么说吧，就是说你最后一次见到你丹丹姐是几点？8点。8点她还没回家呢。但是8点我睡了。你这么整，你下去吧，该干什么干什么。那先生，明儿我不睡了。晚了，下去吧。啥你这？哎，你瞎琢磨什么呢？我跟你说啊，那个一会儿呢，我公司有个非常重要的会议，新员工就职宣言大会，我在台上发言，还得在那儿盯着。哎，给你个任务啊，从现在开始，不许离开这个家，好好给我盯在这儿啊。如果丹丹回来了以后，你要跟她解释谁是闹闹，闹闹是从哪儿来的。我为什么跟闹闹认识？我认识他的目的是什么？一并全都给我解释清楚了，要不然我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闹闹还那么小，你就把他给解决了？你怎么下得了手啊？你这事不给我解释清楚，
我怎么跟丹丹解释？哎，我说，哎，你脑子里加点卫生行不行？你想到哪儿去了？什么解决不解决的你？我懒得跟你说啊！我告诉你，我交给你的任务必须无条件的完成。脑子。雪仙，糟了，红衣。我问你，先生和闹闹，他们之间到底怎么了？先生怎么就把闹闹给解决了呢？说呀！我不能说。我是红姨，你什么时候都能跟我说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不能说。不能说？说吧，他们俩到底怎么了啊？就是红姨，先生，你是我真的不能说。那你不能说你是我前任什么呀？就是你给我就得接着呀。我给你是让你回答问题的，说。这你不能说。行，你不说是吧？那你就像蚊子一样在这盯着丹丹，丹丹一回来马上给我打电话，这是你的任务，你没钱不好受。咋可成蚊子了我？哎，你别走啊！我在问你话呢，你没听见？我问你话呢，你说话呀，老弟，怎么着？哎呀，老板，你就别问了，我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。哦，你什么都不记得了？哎，就你这种喝了酒什么都不记得的人，你也敢出去喝酒？喝多了确实会有危险，但是啊，也会有好事情发生的。能有什么好事啊？就是那个大叔啊，老板，你眼光真的太好了。这个大叔呢，虽然看着有点木讷，但是看时间长了，会发现他越来越帅。看你的意思，你是不是对他有想法呀？你必须死了这条心。我就算是要和你争的话，你也不是我的对手啊。这男人呢，是越老越有味道，越老越值钱。可是女人不是啊。女人不是什么？你说我是老女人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说我老是不是？你说清楚了，你说谁老啊？我是一番好意。我看你都一大把年纪了，成天围绕着那扇子被转来转去的。你呢，要是真的喜欢他呀，就向他表白呀，哪怕是被拒绝了，正好可以提前为自己做打算。老板，你现在好好打扮一下自己，你会是一个非常婀娜多姿、非常漂亮的少妇。你要是再过几年怎么打扮自己啊，估计都只能够养一些小猫小狗和你作伴喽。什么叫小猫小狗作伴？你把话说不清楚了。你说什么呢？什么时候来的？给我吓一跳！说的没有一句假话呀，你凭什么冲着我来呀？你要是真的想要他当你的后妈，那你带他向你老爸去表白呀。你要说什么你啊？真的是，你们就是一家子的奇葩，你为什么打我？你不是凭什么打我啊？你在说什么？他疯了！从哪里？老板，我不干了，我炒你鱿鱼。奇葩！你才奇葩！你走一句！哎，你给我回来！别！你回来！奇葩！是，你再说一句！你给我回来！啊！别，怎么这样啊？没事，他们现在小孩都这样。没事。说什么呢？怎么？这也太过分了！什么呀？丹丹，你说你这一路上你都不说话，怪吓人的。昨晚上到底出什么事儿了？
倒是跟我说一说呀。你爸呀，知道你不见了，可着急了。他要不是今天要开会，早就满世界去找你去了。你是不是手机关机了呀？那个女孩说的是不是真的？说什么呀？你不会真喜欢我爸吧？不可能，怎么可能呢？他说的话你怎么能信呢？这可能的。小姨，我妈去世的早，这么多年，我也一直把你当成我最亲近的人。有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怎么跟我爸说话，我什么事儿也都会告诉你。我有的时候真觉得，你就像我妈一样。但是今天，我想让你说句实话，你是不是真喜欢我爸？我对你爸是有点意思。那我爸知道吗？这他不知道，我没跟他说过。小姨，你有没有想过我的感受啊？丹丹，你的感受在我心中是最重要的。其实这么些年了，我从来没跟你爸说过这事儿，你爸也不知道，我就觉得这样也挺好的。你放心，只要你不愿意，我永远都不会像你爸捅破这层窗户纸，行吗？那就永远也别捅破。你永远都是我小姨，你也只能是我小姨。明白，明白。哎呦，你看这，你看你这表情，你还真信了。我跟你开玩笑呢，开玩笑呢。你小姨是不是有点演技啊？啊，你看你还绷个脸，这玩笑你也能信啊？小姨，咱们坐过来吧。还坐？咱们也聊聊，把你知道闹闹的情况和我知道闹闹的情况都说一下。说闹闹啊？闹闹，这我花店的员工，对你刚才已经见过了，女的，喂，怎么样？丹丹已经回来了。回来了？已经在家里了。哎，不是他干嘛去了？什么时候出去的？为什么他的手机打不通呢？人都已经回来了，你觉得问这么多还有必要吗？夜不归宿，手机关机，我差点报了警。什么叫没必要啊？那要不你自己跟他说，你自己问他。那你把手机给他。等你回来见面再说呗。喂，现在敢挂我手机了，胆子该减肥了。你看，给你做的什么面？西红柿鸡蛋面，好吃吧？赶紧的，我吃来吃一点。哎呦，有什么事儿吃不下的？你不是最喜欢吃我给你做的面吗？怎么了？巨香。小姨，我闯祸了。哎呀，天天闯祸是正常的，闯祸也得先吃东西，来吃一口。不是，这次是真闯祸了。怎么了？那么认真？我花了我爸40万，在农村
买了个破房子。你花了多少？40万，买一房子，还是破的。你怎么了？我当时被那闹气糊涂了，一时冲动才买的。你气糊涂是应该的，正常的。你爸那事儿做得太过分了。关键你花40万买一个破房子，你觉得这事儿你爸要知道了，他不得气疯了呀？所以千万不能让他知道啊！不能让他知道，我也知道啊。这问题你觉得这事儿能瞒得住他吗？我告诉你，你搂卡买的，到时候银行的账单一到，你觉得能瞒得了他吗？要不，你还是坦白从宽吧。哎，什么坦白从宽？别跟我开玩笑了。哎，我还真给你想出一招，你就好好谢我吧你。什么呀？你赶紧的找人把这个地给顶出去，把钱给拿回来，不就完了吗？这应该不太可能了。别担心，小姨认识人多，我给你找人肯定把你这个地给顶了。哎呀，别愁眉苦脸的啊！这个合同吧，它有问题。怎么问题了？那个卖房子的人叫贾东升，他前后脚把这房子卖了2遍，他用的还是假身份证，根本没这人。卖了2遍，没有这个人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骗子，把这房子卖了2个人。你怎么那么聪明啊？这事儿千万不能让我爸知道。我买破房子这事儿乱花钱，我爸可能还不会把我怎么着，关键这就是被人骗了，那他肯定又得抬出22条家规了。这是22条家规的事儿吗？你这不把你爸气死！小姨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这我有什么办法呀？我这脑袋都想破了。当务之急是先把这事儿给摁住，千万不能让你爸知道，对吧？不管怎么样，这事儿一定得拖到奶奶回来。哎呀，这我就想破脑袋了。丹丹，来了，小姨，救我！怎么救？打死也不能说实话，千万不能说实话。爸，你知道吗？昨天晚上电闪雷鸣，我一看要下雨啊，我去找你去了。找你去了？找我？为什么不打我手机呢？我手机没电了。没电？没电了。然后去哪儿找我去了？我昨天就沿着这个路就一直找，我就找啊找。爸，你太难找了，找不到啊！哎，你干什么？丹丹不回来了吗？已经，你先坐。你要不要喝点水？咱俩给你爸倒水去。先回来。找啊找，找到哪儿去了？啊？哎，你昨晚去哪儿了？12点都没回家。是不是又跟那闹闹出去了？对啊，去哪儿了？甭给我打岔！我知道你的目的想蒙混过关。我昨天晚上去哪儿跟谁在一起，完全可以给你们解释清楚，但是跟你现在的问题毫无关系。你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啊，你跟谁在一起？为什么一宿不回来？怎么没关系了？我一想到你跟那闹闹在一块儿，我就生气，我就在那个马路边上我就哭了，我哭了，这哭了一夜，在外头。啊！我一提到那个闹闹，我就哎呀，不行，怎么了？让我看看。小姨啊，你摸我是不是发烧了？哎呦喂，可不是嘛，烧了。是吗？我来摸摸。你摸了也烧，他现在得回屋休息。我扶你上屋休息啊。站住！他可以回去，你留下来。我得给他倒水什么的，对吧？那你陪我爸再聊会儿啊，我先上去了。啊，好。哎，你注意休息啊。
哎，他小姨，坐，来。那个闹了这事儿，你跟他解释清楚了没？我解释什么呀？啊，我解释一下，他为什么在你们家穿着你的睡衣，解释清楚。不是，闹闹是你的人，是不是？我从你那儿借着闹闹出来，这理由你还不明白吗？不就想在他们这辈年轻人身上就取点经验吗？那谁知道你目的单不单纯呢？我发现你太蠢了，跟我说这种话。那你那个今天开会开得怎么样啊？你不是招了几个保安吗？行吗？那几个年轻人，有几个还是挺优秀的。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转移话题了。要不然说你青红，你毫无前途了。这跟我的前途有什么关系啊？这样，我决定了啊，今天晚上你不要回去了，就在我屋里睡了。在你屋睡啊？把手机拿过来，交出来。还要拿我手机？刚才你们俩演的双簧演得很精彩，我告诉你，我一句话没听进去，坚决不相信。你信不信？我早晚都能查出来啊！这个单丹丹昨天晚上去哪儿了？跟谁在一起？为什么一宿不回家？你现在下楼到我屋睡觉去，走。去你屋？那你我什么你我的？你睡在我屋啊，我就睡在这个客厅里。你们想串供，没门儿！我可告诉你，我睡觉可轻了啊！走吧，站起来。干嘛那么凶啊？那你把我手机还给我。不可能。那我能穿你的睡衣吗？只要你认清楚方向，站在我这边，我还有睡裤呢。哼哼，狐狸还想跟猎人斗，真是胆子大了忘了害怕。哼，不是你干嘛非得赶尽杀绝啊？我告诉你，我要是你，我现在就去公司把公司的事儿处理好。处理好什么呀？我女儿就是我最大的事儿，我忙活半天还不全都为了她？问题是人和人之间那得保持一定的距离，这你都不懂啊？你说你什么事儿都得弄一个黑白清楚，有什么可弄清楚的？难怪你和丹丹相处不好。你给我闭嘴！你这是在为你所犯下的罪恶行径在找借口。我犯下什么罪恶行径了又？什么就说什么发烧了、头疼了啊？你以为我傻子呀？你这是包庇、纵容加撒谎，这完全是对我的背叛行为，罪不可赦。问题是，你凭什么让我对你忠诚啊？你说我们俩在一起都这么多年了，我们俩在一起都这么多年，怎么了？说呀，怎么了？我懒得理你，去。这丫头原来跑这养鸭子来了，好样的！你也觉得这事儿好啊？哎呀，那就好办了。那个有一个事儿吧，我怕你生气，一直没敢告诉你。现在没事了，我就跟你说吧。说呀。你
别着急呀，主要是这样的，我觉得丹丹弄个鸭场挺好的，但是呢，丹丹他们买这个鸭场，不小心让人给骗了。那个骗子把鸭场卖给丹丹之前，还把这鸭场卖给另外一个人，而且他们签的合同都是无效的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小事儿啊。哎，我问你，那另外那个买主是谁啊？另外那个买主，丹丹没跟我说，我也不知道啊。就没出现过？没出现过。丹丹跟我说了，卖鸭场给他的那个骗子叫贾东升，对，贾东升，对，贾东升。那这个人现在在哪儿呢？消失了呀，就是。你这事什么时候知道？我知道的也没多久。那你为什么第一时间不告诉我？我敢告诉你吗？你都发这么大脾气了，而且你刚才不说这事儿挺好的吗？养鸭子好，好个屁！你跑到这儿来养鸭子来了啊？他真会丢人现眼，丢人现眼的好。养鸭子是自主创业。哎！丹丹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就不能来呢？啊？这事儿弄的啊，像不像样了？突然让我想起了过去的大队部嘛。啊，说说吧，怎么回事？既然你都看到了，那我也不瞒你了。我把这鸭场买了，我现在是这儿的老板。你是这儿的老板？哎，我怎么听说这块地有俩地主啊？啊？而且我还知道卖你地的那个人叫贾东升，是吧？小姨，不是我说的，是他猜的，名儿都能猜出来。那行了，别扯这个。你明明知道自己被骗了，你还死待在这儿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知道我被骗了，就是我一开始买这鸭场是为了跟你赌气，但后来我觉得不一样了，我觉得这儿挺好的，安安静静的，属于我，还有我那鸭子们。你放心，你那40万算我借你的，我会还你的。哪个小孩出来没被别人骗过呀？你是不是啊？我反对做什么，你非要做什么啊？明明是人家要做什么，你反对做什么？你能不能闭上你的嘴啊？你站在哪边你？我告诉你啊，先甭提这40万不40万的，赶紧收拾东西跟我回家。我不回去。为什么呀？你有小姨和奶奶，我那鸭子只有我鸭子要饿死怎么办？我得为那些鸭子负责。你为鸭子负责任，那我们呢？你愿意跟鸭子过，不愿意跟爸爸跟奶奶过，你别在这胡闹好不好？我胡闹？我正经做生意，我胡闹什么呀？我不回去。你不回去是吧？行啊，我抓你回去，我不信了。走。好跟着好不好？什么呀？这是我的地儿，把那人抓出来！你跟我在这较什么劲呢？对呀，丹丹说的很有道理啊！你想想啊，你现在跟丹丹较劲没用，你得抓住那个卖地的那个贾东升，对吧？他一块地，他转了2次手，他是非法。你把他抓住了，事情有计解决了，回头你再跟丹丹再计较呗，是不是？真是道理啊！是。喂，干什么呀？我这正忙着，有事快说。我知道你拍卖会怎么了？人手不够，那不可能啊！我要那么多人呢，坚决不行啊！这个新到的人员必须经过3个月的培训以后才能上岗的。你这么做，那违反规章制度。别给我在这给我解释，我这是这没心思管你这公司的事儿，你帮我办啊！好，就这么着。那好，咱们说定了，我把这个贾东升瞪出来以后，啊，你给我离开鸭场，给我回家，听见没有？走。消失。是。怎么样子？查清楚了没有？银行已经证明了，根本没有贾东升这个人，而且这40万已经被地下钱庄运走了，根本追不回来了。
裘老头的电话。接啊！喂，子飞吗？我告诉你一件事情啊，你要镇定啊。啊？你妈她……什么叫你妈她呀？我妈到底怎么了？子飞，你别着急。是这样的，开始我以为你妈在外边溜达溜达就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啊？啊？怎么了？奶奶怎么了？说话怎么了？我妈不见了。啊？这裘老头说，他跟我妈拌了一下嘴，我妈一生气摔门出去了。他们以为这老太太就在周边转悠转悠就能回来，结果这10几个老头老太太找了一遍都没找着她。一回到酒店一看，她行李也不见了，打她手机也不开机。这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啊？10几个小时之前。这裘老头实在是绷不住了，才给我打这个电话。你说这老东西。喂，啊，你给我听着啊！现在马上给我查，24小时之内，在张家界的荷花机场飞往深圳的旅客当中，有没有一个叫牛真真的旅客？牛真真，不用身份证，没人跟他重名，啊。等等，那个有可能他是用护照登的机，护照的名字叫真真牛，对，真真牛，汉语拼音真真。谁跟你开玩笑？那是我妈，赶紧查，查完以后跟我回话。上车回去。家里电话没人接，那也得回去啊。别急呀，这。趁机占我便宜，你知道吗？快点拿住手，拿开！呀，贝兰，怎么回来了？啊，贝兰，我这是赶回来安慰你啊。看来已经有人捷足先登了。哎呀，你可回来了！行了，少跟我在这抒情了，赶紧交代吧。刚才你以为是谁啊？哎，一言难尽。来，你坐。哎呀，看看我这地儿，你看我这儿怎么样？小桥流水，空气又好。还有我的鸭蛋，你看多好的鸭蛋！这个我告诉你，做面膜最好了，营养价值特别高。丹丹，你这每天能产多少鸭蛋啊？1000多只鸭子，每天能生1000多只蛋，这么多啊！哇塞，丹丹，你要发财了！那我以后什么都不用干，你养我吧。我哪养得起你啊？哎，那你提前从云南回来了？哎呀，这不是之前有人跟我诉苦吗？我这一心软就回来了。谁知道我回来一看，他不但不苦，好像还有人陪着打发寂寞。这什么情况呢？开始我是挺害怕的。我就想赶紧脱手，不是被我爸发现了吗？我觉得被他发现以后，我反倒轻松了。每天面对这么多鸭子，这么好的环境，别提多惬意了。那这么说，你爸答应你了？当然不答应了，而且奶奶现在还没回来呢。也是，奶奶不在，你最近心里肯定特压抑吧？丹丹。你电话里说的红姨跟你爸那情况，你还是不能接受啊？小姨就是小姨，妈妈就是妈妈，
小姨怎么能成为妈妈呢？哎，祖叔叔不是喜欢小姨吗？我觉得他们俩挺合适的。我爸是喜欢红姨没错，可是我总觉得红姨喜欢的是你爸。丹丹，我跟你说，上一辈的感情呢，我们不懂，我们还是别掺和。我是不想掺和，可是这小姨怎么能成为妈呢？丹丹，你听我一句劝，前一辈的感情呢，就让他们自己去发展，我们还是别管了，好吧？先不说这个，你在云南玩怎么样啊？看你这气色，玩爽了吧？这个嘛，我以后再告诉你。哎，我刚刚好好看了一下你这个院子，确实是不错啊，院儿这么大呀。丹丹，你花多少钱把它买下来的？刚刚跟你吹了半天牛，我还是跟你说实话吧。这儿还有一个老板。还有一个老板，谁呀？啊，走吧，进屋说。谁呀？等会儿再跟你细说。还有一个老板呢。醒醒醒醒！啊，奶奶回来了？回来了。哪儿呢？楼上睡觉。估计一路上累了。喂，哎，单总啊，那个我有个事想跟您汇报一下啊，就是咱们公司那保安啊，不派去参加这个拍卖的活动吗？其中有3个人不见了。擅离职守是吧？啊，让别人投诉了。不是，那个比这个严重，这仨人根本就找不着了。不可能，3个人一块人间蒸发的。你就派人去找去，然后找着以后狠狠的批，狠狠的罚。单总，我跟您说啊，这事儿真的特别严重。就是我给他们仨吧打电话，他们仨手机全关机了，而且呢，到了宿舍一看，行李都不见了，干干净净的，就感觉吧，他们仨好像没在咱们公司工作过一样。不，还有一事，你可千万别生气。那名画也失窃了。是现在就在公司等着您呢，您赶紧回来吧。你等着我马上回公司。你去公司啊？怎么了？公司可能出了点事啊？出什么事啊？这个你就甭管了，记住啊，你帮我在家里好好盯着奶奶。如果她醒了以后，千万不要问她发生什么事情，让我找个空给那个裘老头打个电话，就说，我妈回来了，你别让她担心啊！记住了啊，给我记住。出什么事了呀？这慌慌张张的。平时怎么那么不注意呀？现在赶紧跟人家商量商量吧。谁想到呢？单丹丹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呀？害得我把这片都翻遍了都找不到人。找我你翻地干嘛呀？什么事儿啊？地主来了。什么？听不懂汉语啊？我说这个鸭场真正的主人来了。啊？在哪儿呢？桥头等着呢。还有警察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是，你是不是傻呀？别怪我没告诉你啊！这世上可没有后悔药吃。哎，丹丹，现在不是你赌气的时候，你可是花了40万，现在才见到真地主。你现在应该把你的合同拿出来，表明你的立场。我知道，可是我看到那小子我就生气，脑子不带转的。那你也不能跟钱过不去啊！现在最重要的是把你的利益最大化，赶紧想想怎么办吧。事到如今，只有一条路了。俗话说，愣的怕横的，横的怕不要命的。我现在必须态度强硬，不管他们怎么说，我就一条，钱我花出去了，地就是我的。
你这样行不行啊？行也行，不行也得行。走，赶紧去看看。单总，您手上拿的是《爱痕湖》这个作品的国家级鉴定书，说明它是真迹。您如果不相信的话，可以派人去调查。这幅作品是张大千先生1968年所作，巨幅卷本拓彩，长264.2米，宽76.2米。作品所绘的内容呢，是遥望瑞士亚琛湖景。这幅作品在2010年5月17号晚上的11点半，经过60轮激烈竞价，以人民币1亿080万元成交。他创造了张大千作品的成交记录。这么贵重的画，报警了吗？按照我国的法律，保安员在顾客单位行窃属于监守自盗，你们保安公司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和监管不到位的责任，还有赔偿责任。如果数额巨大的话，我们可以报警，警察可以按照刑事案件来处理。单总，需要报警吗？为什么不报警呢？另外，我想请教您的委托人给这幅画上保险了吗？保险我委托人自然是买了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刚才你提出的，至于报警嘛，也是今天我要跟你商榷的一个焦点。我的委托人是经营名人字画用拍卖，和贵公司一样，把信誉看得比生命还重要。信誉没了，那基本上是死路一条。有道理。行啊，那就按我们刚才说的。哎，好嘞。小伙子，你不错，谢谢啊。这位就是另一位从贾东升手里买地的单丹丹。是我，你好。上次你们笔录之后，我们所很重视这起诈骗案。谢谢。经过我们调查确认，这块地的使用权是这位先生的。贾东升跟他签的不是买卖合同，而是租赁合同，周期1个月。刚才这个情况，我们已经跟明明先生说清楚了，你听明白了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你说什么？那个，我来跟他解释一下啊。不好意思啊。这次啊，咱们彻底被贾东升摆了一道，那些钱啊，肯定要不回来了。现在只有认栽，为了减少损失啊。为什么认栽啊？我凭什么认栽啊？不认栽也没办法呀。讲法律，咱们的合同是假的，玩横的。那爷的面相你也看到，也不是什么好惹的。现在还有秉公执法的警察叔叔在这儿，你说不认栽，你说怎么办？先别说话，你说的有道理。我们好汉不吃眼前亏，你说怎么认栽？我不认栽，这是我花钱买的，这就是我的地儿。谁要了我的地，我就要了谁的命。贾东升是骗子，你们应该抓他呀，把他抓回来绳之以法，赶紧把钱吐出来。抓坏人是我们警察的事儿，但是今天我们讨论的是这块地的所有权的事情，一码归一码。现在的问题是，他就把地出租了1个月，收了5000块钱租金，现在合同马上要到期了。那爷您消消气啊，别跟他一般见识那个，就按我的意思办。啊，凭什么你说算啊？怎么样？我们这还有事呢，也不能老跟这耗着。本来呢，我刚才跟这小伙子聊了聊，觉得这小伙子人还不错，又是被贾东升给骗了。这块地呢，一直在我手里闲着，倒不如卖给他。对，那爷。可是你这个小姑娘，一来火气有点旺了。我这个人啊，最不怕横的。你们越横，我越想跟你们较量较量。您消消气啊，她一小姑娘哪见过什么世面啊？你说什么呢？就按我们的意思办。那爷，你再考虑一下，你看我们也不容易，是不是？真没有那么多了，那爷。说什么呢？行啊，今天我就看在你的面子上，不跟他一般见识。
这块地我就让给你了。好，谢谢大爷。这凭什么让给你？那好，明天你们把手续带全了，就签个合同。好嘞，谢谢你们了。行，那就这样了。好嘞，谢谢你们了。麻烦你们啦。小姑娘，最后我再跟你说一句，你这个脾气，在社会上是要吃亏的。明天记得签合同。好，大爷再见，大爷。你们怎么谈的啊？哎，等会儿。那您的老板是怎么考虑的？我们之所以没在第一时间报警，就是害怕把事情闹大。如果单总认为有必要报警的话，我马上联系我的委托人。这个问题我们再好好的考虑一下。经过我们的慎重研究，从目前手头的资料来看，这幅画的丢失跟3个失踪的保安有直接的关系，嫌疑人手法老大。当然，我们没有怀疑贵公司，只是认为他们的个人行为。你们就没怀疑我？这3个人是我指使的？哪里，贵公司在业界名声一直不错，所以委托人他经过慎重考虑，跟贵公司签订了合同嘛。谢谢您的委托人对单某的信任啊。说吧，您委托人想怎么办？人丢了，画也丢了，希望在有限的时间内给我们一个交代。那是当然。对了，这是我们律师事务所就本次事件起了一个协议，里头都是我们委托方的真实意图的表达，您过目。贵公司员工的素质都很高啊，都有部队的背景，侦查能力也很强。委托人希望尽快的找到人，找到画。这样的结果是你们双方最需要的，您说呢？我一定尽快给你们答复。好的，那就不打扰您了。好，请尽快给我电话。好，宋康，这样。你刚刚跟他怎么谈的我不管，反正这块地有我的一份儿。你觉得可能吗？怎么不可能啊？你没有权利和资格替我做主，你知道吗？无论你跟那老头怎么商量的，反正我就是不签字，不作数。把你想说的话都说完，然后赶紧收拾你东西。什么意思呀？收拾什么东西啊？不明白？这个鸭场现在已经跟你没关系了。丹丹，先别着急。对不起，能麻烦你跟我们解释一下吗？看在你朋友态度还不错的份上，我就告诉你这件事最后的处理方案。我们呢，从贾东升手里买了这块地，但合同是假的，也就是说我们都被骗了，之前付的钱也都没了。现在这块地的所有者，也就是姓那的，要将这块地收回，而我呢，刚刚跟他达成了协议，由我出钱将这块地再买了回来，明白了吗？本来你是有权利对这件事情发表态度、参与商议的，可是你一上来就一通乱搞，现在等于你出局了。笑话，谁有资格宣布我出局啊？你能不能把脑子叫醒再跟我说话？现在你要做的就是麻溜从这里搬出去。这怎么着也是咱俩的地，凭什么就你说了算啊？你能不能讲点道理？我本来也是希望我们一起买下来的，多花一次钱，但至少还在我们手里，就当是买贵了。可你呢，根本不听我的，非要当着警方的面口出狂言，我差点都谈崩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对对对，你说的对啊，贵点儿总比花钱什么的落不着的好，是吧？那我们能不能打听一下，你花了多少钱？这已经跟你们没关系了。哎，给我站住！丹丹，
我现在必须慎重的提醒你，冲动是魔鬼。你还记得公园那件事吧？公园？为什么提他？当初你在学校的时候，想方设法拼了命想搬出来，你爸步步紧逼，我们当时处于绝对的劣势。后来是怎么战胜你爸的？你还记得吧？是我们主动的设计了你爸，你爸当时的心情就跟你现在一样。你是说，一个人太在意一件事情，就会失去理智而忽略很多细节，总是幻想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。一旦在生活中，他的想法有被验证的可能，他就会变得更加冲动，失去判断力而忽略更多的细节。所以你现在啊，还是应该清醒一点，不要被愤怒冲昏了头脑。你是说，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缓和对名门的态度？不是缓和，这一次，你一定要把你的18般武艺都用上，都用上。我相信你，一定可以的。既然这块地已经被你买下来了，就绝对不能不战而败，空手而归。还是你了解我。走吧，找他聊聊去。走。停！就这3个人？没错，就这仨人。没错，就这仨。继续。再放一个。那个奶奶已经醒了，别担心。他问起你，我说你去公司集训去了，一时半会回不来。对，跟我妈先这么说吧。啊，不是你那事儿怎么样？复杂吗？非常的复杂。那你也别着急哈。那你吃饭了没有？现在，要不我给你送点吃的过去，顺便再给你带几件衣服。我饿不着。对了，你帮我收拾点衣服，明天给我送过来吧。哎，我知道了。你放心，奶奶这边我不会说漏嘴的。那先这样。哎，不是你那个别担心啊，什么事儿都能解决啊。喂，这话还没说完呢，要出什么事了呀？集好！哎，来了。一会儿你好好跟他说说，啊，快去，去啊！你到底要干嘛？你别生气啊，我就是想知道，你们是怎么谈妥的呀？哎，就算这事跟我没关系，那你说了，你也不会少块肉，我就当学习一下，吃一堑长一智嘛。40万，你又花了40万，你傻呀？在贾东升那儿花20万就能买到，你在那爷那儿花40万，1你是白痴，2你还是白痴，你自己选一个吧。我不跟你废话。总之，明天我跟大爷的合同开始生效，这块地就是我的了。你跟你的朋友，还有你的鸭子，赶紧给我挪窝。哎，你跟大爷的合同是你们之间的事儿，那咱们俩还有咱们俩的君子协定呢。谁跟你有君子协定？以前是没有啊，现在这不要定的吗？不定。哎，我敬你为君子，先君子后小人。那要不然咱们签个小人协定，反正我是女的，跟小人也差不多。不是单丹丹，你这是胡搅蛮缠，你知道吗？我怎么就胡搅蛮缠了？那不是你教给我的吗？
一个东西买贵了，总比花了钱什么都没落下强吧？现在学聪明了，晚了。不晚不晚。哎，我想到一个办法，这个办法能让你减轻负担。你看，你花了20万，咱们就把这20万算到这块地的总成本，加上我的40万，再加上你将要花出去的40万，一共100万。咱们就当他买贵了，花了100万买了40万的地，总比你那20万打水漂了强吧？如果我那20万打了水漂，我现在至少还有一整块地。但是按你的算法，我那20万没有打水漂，我就要跟你共同拥有这块地。单丹丹，你当我傻呀？名誉上呢是咱俩共同拥有这块地，但是现在股权上面发生了极大的变化，以前是1人1半，但现在我的40万只占40%，你是大股东，我充其量算个散户。那你说你大口吃肉大口喝酒，还不允许人家喝口汤啊？说你脑子不好使，还真有点冤枉你了啊！哎呦，那跟您这种大智慧相比，那还差了远呢。哎，行吧，既然你都这样说了，那我也不好把人赶尽杀绝是吧？不过40%的股份我就这样给了你，等于你不劳而获。所以呢，我想了一个办法，从今天开始你就住在这儿，我会天天给你安排工作，只要你好好做，让我满意，你就可以赚走这40%的股份。你看怎么样？你什么意思呀？你是地主，我是打工的。你逗我玩呢吧？那我就没办法了。本来以为你被骗了，想同情你一下，结果你却不领情。这只能说明你一白痴，二还是白痴。丹丹，恭喜你啊，你赢了！赢了什么呀？你没听见他说的？那小子明明耍我呢。可是他已经答应你留下来了，这就是你的胜利啦。你想啊，你跟他非亲非故的，他凭什么呀？这样做已经很不错了。而且他还说，要你以工代劳换取股份，这种事儿上哪儿找去啊？我要是答应了，我就真成了他奴隶了。丹丹，咱们先留下来，以后的事情从长计议。哎，丹丹。这件事已经很清楚了，此案就是咱们公司这3个新员工干的。我们的客户称，这幅画在2010年市值人民币就已经是1亿080万。如果这件事被传出去，我们公司就是监守自盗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对方给咱们公司一个协议，这幅画下一季的拍卖时间是在20天以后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只有15天的时间把这幅画追回来。在此期间，我要付给对方1/10，也就是1000万元的保证金。如果到时候这画追不回来，不光保证金退不回来，他们将无条件的对外公开报警。你们已经跟我这么多年了，啊，很明白，咱们公司是靠信誉活着。如果真到那时候，咱们的饭碗就彻底被他们给砸了。陈总，陈总，怎么样？曹氏3兄弟有消息吗？姓名、身份证都是假的，地址有，但是查无此人。哎，我带2个兄弟，马不停蹄的跑到村里去了，总共108户，我拿着相片一户一户的问。
都说不认识这仨人。单总，对不起，是我失职。这也不能全怪你。他们的证件我也看过，做得太真了，我都没发现什么问题。不，这事儿就怨我。其实这3个人没有完成公司集训3个月的规定，因为客户点名要他们，说他们功夫好，我一着急就违反了公司的规定，跟他们签了合同。这事儿先甭提了，我们要准备大海捞针。是。你们几个跟了我有10来年了，我会让财务部尽快把这1000万元给准备出来，先稳住他们的阵脚，一定要把这15天的时间争取到手。这次我们是与天斗、与地斗、与人斗。与天斗是因为这3个人的底细我们都不清楚，与地斗就是我刚才所说的要大海捞针，与人斗，这3个人从进咱们公司到他们作案还不足1个月的时间，而且盗取手法如此之高明，他们是训练有素的一伙人。哎，那怎么就被这监控拍了个正着，而且还拍得这么仔细呢？不说了，你们有没有信心把他们3个给我挖出来？要不要？单总，您放心，活见人，死见尸，无论天涯海角，都要把这3个狗日的给抓回来。这样，你们几个去财务部领取差旅费，半个小时以后到这儿来集合。我跟你们说下一步的行动。是。去吧。还有什么事儿？其实我不说，您心里最清楚，这完全就是一局。你接着说。那3个人跟拍卖行那老板明摆着就是一伙的呀。你有证据？找着那3个人不就有证据了吗？再说了，那幅画，谁知道是真的假的呀？啊，他们说1个亿，我们就得掏1000万啊？凭什么呀？1000万不是钱啊，那1000万不能给他们，我咽不下这口气，我不掏又能怎么办？单总，他们不敢报警。我干这行有13年了吧？咱们信誉上出现过问题吗？没有。如果这次真被他们整黄了，其实对于我单子飞来讲是无所谓的。但是咱们公司上上下下男男女女4000多职工怎么办？他们上有老下有小，今后他们怎么活呀？所以这笔钱我们必须付，甭管什么天罗地网，掘地3尺，一定要把这3个人给我揪出来，一定揪出他们来。金红啊，哎，找奶奶，这些衣服都是给子飞预备的。是啊。啊，这些吃的也是给子飞准备的。啊，他不是在集训嘛，我就怕他吃不好，所以给他做一些送过去，补充营养。青红啊，你还记不记得我曾经跟你提过，有的人呢爱找他爱的，
有的人呢爱找爱他的这句话吗？你又想跟我说什么呀？我最近呢悟出一个道理来，爱情这个玩意呢，一定要慎重，尤其是我们女人，如果不独立的话，就容易受伤。那这回您受伤了？不是我，我说你，你看你老大不小，还单身一个人，啊，整天傻乎乎的围着我们家里转，我怕你受伤。奶奶，这些年您对我的好，我都明白，我也明白，您一直把我当闺女看待，我懂，您放心。我们俩可说是母女情深啊！那当然了，您别顾着惦记我，赶紧吃早餐吧。啊，差不多我也得赶紧过去，不然又晚了。哎呀，是的，我这2天呢稍微有点忙，但是您放心，只要有空我就会过来看您的，而且给你带好吃的。您赶紧吃吧，再不吃都凉了，那粥盛了好久了。那我走了，奶奶。快吃，别老看我。您快吃，就给我剩的吃。大爷，这是祖辈来家吗？你看我像你大爷呀？哦，对不起啊，师傅，问您一下，这是祖辈来家吗？